他来了，他来了！今年的紫皮解锁卡又来了。千冠山，我是你的人，这里是男孩呀。然后提前祝大家新年快乐呀！这次更新之后，我们可以看一下新上线的活动，叫做《灯影初岁，岁月人间》。首先，这个开场界面很有意思啊！你们仔细看，你们看了一个大概30分钟，在这里会有一个彩蛋，会看到祭司的新金皮。过来就从上面飘过来，好吧？你们要在这边看30分钟，相信我，我一般都是不骗粉丝的，好吧？看，好多新皮肤都是和春节相关系列的皮肤都过来了。然后这个玄剑楼是哪里？我怎么没听说过？看样子像是唐人街。还有这个祈福广场和新春烟花秀，这一点的话应该和后面的可以很多人同时在一个公共地图里面的一个线索有关呀。然后我们可以来看一下，这边有一个活动商店，哎，看到了吧？150个琵琶就可以来兑换这个永久紫皮解锁卡了。这个琵琶后期的话可以通过对战获得，150个应该还是非常简单的，2天差不多吧。所以这个紫皮解锁卡你们今年打算是留着还是直接去换你想要的皮肤呢？还有就是我们可以看一下有一个签到的活动，里面包括素伞之魂的新的蓝皮易学先生，这边也可以直接看到一个小黑的建模展示了啊，戴了一个黑色的小墨镜，还是挺不错的吧。有紫皮解锁卡，还有线索回声窥镜以及等等啊。后面有一个客官里面请的一个推演，还没有推演，我们可以一起来看一下这里面的内容啊。戏班的小主人盲女的新蓝皮初次见面，有一个民间艺术的戏班。哦，在除夕夜会有一个演出吗？皮影戏。看起来场地还没有布置好，小盲女有些紧张吗？小盲女的爷爷演了一辈子皮影啊。帮忙布置场地。哦，这是后面我们需要做任务可以拿到这些道具啊。你们看，通过对战然后赛后点赞，这些任务还是挺好完成的，大家可以注意一下啊。这还有个紫皮解锁卡呢。行，这就是大概的一个今年的春节活动了，看到了吧，里面有很多的小皮肤，所以大家有时间的话可以来玩一下，我觉得还挺好的。最后再次祝大家新年快乐，我们下一视频见，拜拜。